听到田十三的话后，沈浪笑道：“十三兄，我要睡了，莫非你还要盯着吗？”田十三道：“还有2日，没有1000金币，杀你全家。”然后他直接走了出去。沈浪舒舒服服躺在床上，他家里很破，有些地方屋顶已经漏了，所以父母和弟弟住在一个房间，沈浪一人一个房间。不仅如此，他的床还很大很软，甚至薄薄的棉被都是新的。家里是很穷，但却把一切最好的都给了自己。乡下人家穷，好多孩子过年都不见得有新衣衫。沈浪家更穷，但是他1年有3套新衣衫，不管家里再困难，父母都会给他置办。夏天一套，秋天一套，过年一套。而弟弟沈健从来没有过新衣衫，都是穿沈浪的旧衣衫。他真的不知道为何会这样，父母会如此偏爱他，甚至都没有道理。弟弟沈健是没出息，每日在外面瞎混，但是比起之前的沈浪已经好很多了啊。沈浪除了长得俊美之外，完全一无是处。如果不是地球沈浪穿越，就凭这个低能儿，不要说给父母养老了，自己生活都不能自理，需要父母一直照顾到老，之后再由弟弟养活照顾。废物沈浪，之前你欠爹能和弟弟的，就由我来还，用1辈子来还。沈浪心中暗暗立誓，一定要让父母过上好日子，一定要让弟弟娶媳妇，成家立业，有出息。而当务之急就是度过眼前的这个危机。田恒给了他3天时间筹集1000金币，如今已经只剩下2天了。时间一到，沈浪若拿不出1000金币，会发生什么事？田恒会杀他全家，他一贯做到做到。2日之内赚够1000金币，可能吗？次日一早，沈浪起床之后给父亲和弟弟熬了药，洗漱之后吃早饭。砰砰砰，外面响起了敲门声，母亲脸上不安，便要去开门。我去开。沈浪道。开门之后，果然是田恒手下的13、14义子。时间紧迫，去赚钱吧。田13直接道，语气依旧风轻云淡。大郎，怎么了？母亲问道。娘，没事，是我2个朋友。沈浪道。母亲热情道，是大郎的朋友，那一起来喝粥吧。田13笑道，不用了，我们吃过饭的，谢谢大娘。他的笑容也很热情，完全看不出是一个杀手，完全像是一个好小伙。沈浪不慌不忙将碗里的白米粥喝完，母亲却又塞过来一个鸡蛋，道：赶紧吃了。他本能就要将鸡蛋给父亲。吃了，立刻吃了。母亲斩钉截铁道，然后又剥了一个鸡蛋，给父亲和弟弟一人分半个。好，我吃。沈浪道。看着他吃完，母亲才眉开眼笑。娘，我和朋友一起去城里，今天学堂来了一个很厉害的先生。沈浪道。母亲顿时紧张起来道，大郎，那你中午回家吃饭吗？沈浪道，中午肯定赶不回来了，晚上就能回家吃饭。田13热情道，大娘，我家就在镇上，不会让沈浪饿着的。母亲道，那劳烦了你，以后来家里，大娘给你煮鸡蛋吃。好咧。田13脸上笑容更加憨厚了。然后沈浪离开家去赚钱，
田十三、田十四跟在后面，寸步不离。1000金币，对于他家而言的天文数字。4个小时后，沈浪走出了30几里，已经快到玄武城了。此时，前面路上有2个男子气急败坏地走路，一边走一边骂骂咧咧的，应该是2父子，父亲40几岁，儿子20几岁。田十三上前一步，热情道：“李叔，大陆哥，好久不见。”那对父子站定，看到是田十三，脸上表情有些尴尬，但很快也换上笑容道：“哦，是13啊，有些日子不见了。”田十三热情道：“叔，怎么也不去家里坐了？我爹都想你了，昨天还念叨着您也不去家里喝茶了。您虽然欠了我们家一点钱，但可千万不要生分了。您和我爹不是兄弟，胜似兄弟。”那个中年男子道：“明天就去，明天就去。”田十三上前搂住那对父子，朝着旁边的稻田深处走去，又走进了树林。“叔，您好些日子也不去我家吃饭，我爹专门打的，好久都馊了。这不吩咐或送块肉到您家里去，没想到今天凑巧遇到叔了。”田十三搂着父子俩进入树林后，语气更加亲热，仿佛亲叔侄一般。“对了，叔。”田十三朝那中年男子道：“我爹说了，您欠我们家那钱不用还了。”那个中年男子道：“那多不好意思，多不好意思啊。”田十三道：“您和我父亲10几年交情了，情同兄弟，这点钱算什么？我小时候还3天2头到您家吃饭了。”那中年男子道：“那我明天就砍一个猪头去看你爹去，一起吃酒。”好嘞。田十三道。然后他飞快拔出尖刀，噗呲，闪电一般刺入那对父子的心脏内，动作快的沈浪几乎看不清楚。没有惨叫，没有哀嚎，那对父子直接死去。足足过了一会儿，鲜血才从伤口飙射而出。14，去让兄弟们过来，把这2具尸体处理了。田十三道。田十四道：“是，哥。”田十三用丝巾擦干净尖刀，然后小心翼翼揣进怀里，仔仔细细看自己身上和袖子，确定没有沾染血迹，然后朝着沈浪道：“抱歉，看到2个熟人，耽误了一些时间，我们接着赶路吧。”好。沈浪道。从头到尾，田十三脸上的表情都没什么变化，都是带着笑，包括杀人的时候。2人继续赶路，朝着玄武城方向走去。沈浪忽然问道：“田十三，刚才那个中年人是你说？”田十三点头道：“和我父亲一起逃难过来的，10几年交情了，小时候经常抱我。”沈浪道：“他欠了多少钱？3个金币，因为是熟人，利息低一些，利滚利之后25个金币。”田十三道：“他还不了了，昨天父子俩去了赌档，还欠了几个金币的赌债。”因为25个金币，田十三毫不犹豫杀了这对父子，还是有10几年交情的父子。而沈浪足足欠了1000金币。田十三道：“沈浪，我知道你只是拖延时间而已，剩下2天想要赚到1000金币，完全是痴人说梦。所以现在告诉我你做不到，我给你一个痛快，别浪费我2天时间，如何？”然后他拿出了锋利的小刀，擦拭一遍又一遍，只要沈浪点一点头，他立刻就用最快的速度将其杀死。1000金币可能是上百户人家几10年的积蓄，完全是一笔巨款。
凭借沈浪这么一个穷小子，2日时间想要赚1000金币，真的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沈浪望着田13，认真道：“不需要2日，今天就可以。”田13惊诧道：“果真？”沈浪道3个时辰内，我就赚到这1000金币。田13眼睛大睁，惊道：“3个时辰？这完全让人无法相信呢。”沈浪道：“对，3个时辰内。”沈浪和田13进入了玄武城内。玄武城是怒江郡的8城之一，辖下有25镇，总人口超过25万，光城内人口就超过3万。沈浪注意到玄武城墙竟然超过12米高，周长近10里。在中国古代，许多行省主城也未必有12米高的城墙，这只能证明的一件事情，这个世界的武力水平远超中国古代，所以需要更高的城墙防御。城墙上的士兵大多穿着皮甲，军官穿着铠甲，竟然超过数百人之多。进城之后，街道熙熙攘攘，店铺如云，比想象中的更加繁华。沈浪在一家3层楼阁面前停了下来，上面招牌写着锦绣阁。他不但要在这里赚到一大笔钱，还要狠狠报复徐家。深深吸一口气，沈浪走进这座富丽堂皇的锦绣阁内。请开始我的表演。锦绣阁是卖丝绸布匹的，与沈浪之前入赘的徐家是同行，只不过规模比徐家要小一些。他的主人林家虽然比不上徐家豪富，但是在玄武城也是出名的大富之家，在周围的10几个城都有分铺。最关键，这林家是徐家的竞争对手。见到沈浪和田13进来，立刻便有伙计上前招呼：“客官您好，可是来看布料的？我们刚刚上市的新棉布，您摸摸看，这棉布又细又软。”店铺的伙计眼睛犀利，一眼就看出沈浪没钱，所以推销的是棉布而不是丝绸。沈浪直截了当道：“告诉你家主人，我要和林家做一笔大生意，至少让他每年都剩5000金币。”这话一出，那个伙计一呆，脸上虽然带着笑，但内心无比鄙夷。就你这穷酸模样，要是每年能够赚5000金币，你还会这么潦倒？客官，您就别打趣小人了。店小二笑道。田13在边上道：“我是 K1帮的田13，请林家主人来谈一笔生意。”这话一出，伙计便不敢不当回事了。田横的黑衣帮在整个玄武城都是赫赫有名的做赌档妓馆，放贷生意虽然平时和林家井水不犯河水，但这样的势力能不得罪尽量不得罪。这伙计还以为田13是代表黑衣帮来讹诈的。13爷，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一个胖乎乎的掌柜快步走了出来，大声道：“上茶，上好茶。”店小二赶紧去沏了一壶香茗过来，给田13和沈浪各倒了一杯。掌柜道：“13爷，你有什么事情和我说是一样的。我家主人早就想要和田横帮主结交了，这小小心意不成敬意。”然后他推了一个盒子过来，里面有20金币，这其实算大手笔了。田13笑道：“林掌柜真的把我当成打秋风的了，是真有生意和你家老爷谈，不是上门敲诈。”掌柜一愕道：“真有生意？”田13道：“真有生意。”掌柜道：“我做不了主。”
田13道：“你做不了主。”掌柜道：“那2位稍后，我这就去请老爷过来。伙计，给2位爷上点心。”沈浪和田13吃着点心，喝着茶，等着锦绣阁的老板林墨到来。大约半个小时后，一个锦衣中年走了进来，他便是玄武城的富豪，锦绣阁的主人林墨。2位有大生意和我谈。林墨问道。他对田13是没有什么畏惧的，生意做到他这个份上，背后也是有靠山的。而且他的儿子进入了天南武学，成绩很好，武举之后就会去做武官，所以哪怕对田横也没有什么畏惧，大家井水不犯河水便是。沈浪道：“对，大生意，每年能够让林掌柜多赚至少5000金币。”林墨皱了皱眉头，他最不喜欢就是这种浮夸的青年，而且一副小白脸的样子，看着就不可靠。说。林墨道。沈浪道：“我有一个配方要卖给林老板，2000金币。”这话一出，林墨直接色变，面孔一寒道：“林某的时间宝贵，没有功夫和尊客浪费，送客。”说罢，他直接端起茶就要赶人走。就连田13也惊呆了，1000金币就已经很荒唐了，沈浪竟然直接开口2000金币，这完全丧心病狂啊！他真是后悔带沈浪来锦绣阁了。林墨直接起身离去，半点机会都不给沈浪。田13冷冷瞪了沈浪一眼，寒声道：“你找死！”眼看金主就要走了，沈浪直接从怀中掏出一块丝绸，放在林墨面前道：“林老板，你看这块丝绸上的颜色不值2000金币。”林墨转身，目光落在沈浪手中的丝绸，仅仅只有手帕大小。田13看了一眼，觉得沈浪这是失心疯了，这么小的一块丝绸，竟然想要卖2000金币。然而这位锦绣阁的老板眼睛猛地一睁，露出不敢置信的表情，快步走了过来，一把将这块丝绸拿起，放在眼前，颤声道：“这怎么可能？竟然是金黄色，这怎么可能？”田13一愕，这才注意到沈浪给的这块丝绸是明晃晃的金黄色。沈浪道：“徐家靠什么发达的？就是因为他家的丝绸专供国君，就是因为他家的丝绸黄得透彻。”在中国古代，黄颜色是皇族专属，只有皇帝、皇后、皇贵妃等人的衣衫才是黄色的。在这个世界也差不多，在整个越国，只有国君一家才可以用黄色丝绸。但是这个世界丝绸的黄颜色是用栀子染出来的，黄是足够黄了，但是颜色单薄，不够明亮。而沈浪拿出的这片丝绸是用全新的配方染出来的，槐米汁液配上明矾后的黄色非常明亮，给人一种金黄的感觉。在满清王朝，皇帝的龙袍就是用这种染料染出来的，在故宫博物院里面还能看到这些龙袍，何等尊贵华丽。沈浪昨天去采摘草药的时候，顺便摘了许多的槐米，至于明矾是一种中药，家里还剩下一些。他昨天熬煮中药的时候，顺便把这金黄色燃料也制成了半碗，然后把身上无色的丝绸内衣扯下来一块，放进去染色。染色完毕后晾了一夜，用火稍稍一烤，这块金黄色的丝绸差不多就做出来了。紧接着，林墨飞快拿出了另外一块黄色的丝绸，这是他家用栀子染出来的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左边的丝绸黄得太俗气了，太直白了，右边沈浪的这块金黄逼人，高下立判。沈浪道：“这片丝绸是我昨天连夜染制出来的，
效果却是不满意。如果时间足够，材料足够，完全可以做出更加明亮的金黄色，而且丝线就开始染色，然后再编织成丝绸，效果会更好。林默一愕道：仅仅一夜赶制出来，竟然就有如此效果。沈浪道：对，所以如果您得到配方后，染出来的丝绸只会更加金黄华贵。如果您把这金黄色的丝绸送到国君织造府面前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用脚趾头都可以想到，国君的织造府会立刻抛弃徐家的丝绸，采用林家的。到那个时候，专供国君的丝绸生意就落在林家手里。这笔生意赚多少钱是小事，关键是名声和政治资源。沈浪道：林家主，我的这笔生意是否能够让你林家每年多上5000金币？林默摇头道：不止的。沈浪道：那么我这个金黄色染料配方卖您2000金币，贵不贵？林默道：不贵，一点都不贵。旁边的田13惊愕地望向沈浪。很显然，前天夜里沈浪答应给田恒1000金币买命的时候，就想到了赚钱的法子，完全是胸有成竹。但没有想到的是，他竟然要赚2000金币。更加没有想到的是，他赚钱的东西还要报复徐家。没错，沈浪就是这么睚眦必报，光赚钱还不算，还要让徐家伤筋动骨。一旦徐家失去了专供国君丝绸的生意，会是何等损失，完全可想而知。徐家的丝绸生意为何横行几个行省，却没有人破坏阻挠？还不是因为他家的丝绸专供国君织造府。林默对着阳光痴迷地看着这片金黄色的丝绸，仿佛怎么也看不够。足足好一会儿，他开口道：我如何相信这染料是你制造出来的？完全有可能是你捡到了这片丝绸而已。沈浪道：我把材料都带来了，给我1个时辰，我把这金黄色的染料给您做出来，保证比昨夜更好。林默道：当真？沈浪道：当真。林默道：好，我把整个后院拨给你，要什么东西尽管吩咐，只要你把这金黄色的染料现场制出来，就证明这配方确实是你的，这笔生意就成了。沈浪道：2000金币。林默道：绝不还价。听到沈浪和林老板的对话，旁边田13内心震撼之余，也十分惊喜。义父田恒虽然答应了沈浪，但心中完全不抱希望的，只是赌性大赌一把而已。反正他答应徐家3天内杀沈浪。但没有想到沈浪竟然真的做到了，义父竟然真的得到1000金币。那负责这件事情的田13当然也有莫大功劳。厉害，服了。田13朝着沈浪竖起了大拇指。沈浪来到后院厨房中，将房门关闭，开始制造染料。林老板，等我1个时辰。沈浪道：好，我这就去准备金币。林默道：这金黄色的染料制造过程是非常简单的。2001年出版的丝绸中有详细叙述，杭州的丝绸博物馆也有专门的体验课程。将槐米放在水中熬煮，将黄色的汁液煮出来，去掉渣子，黄色染料就出来了。然后加入明矾，继续熬煮，这样黄色就变成了华丽高贵的明黄色，亮堂堂、金灿灿的。所以仅仅不到2个小时，沈浪就制出了半碗金黄色染料。最后，沈浪把明矾和多余的槐米全部放在火里烧得干干净净，没有留下任何痕迹。
沈浪推开门，锦绣阁老板林默还有田13立刻冲了上来，神情充满了妻妾。沈浪直接将这半碗金黄色的染料递过去，林默双手微微颤动，在太阳光下仔细看着全新的染料，他不得不发抖，这可不仅仅是染料，而且是他林家崛起的命根子。这种金黄色的染料不仅颜色出众，而且在丝绸上的湿老度也极其出色，染色之后几乎不会褪色。沈浪道：林老板的2000金币准备好了吗？林默朝着桌子上一指，上面有一个箱子，而且盖子敞开，里面满满当当都是金币，每个金币半两多重，这1000金币有几十斤，2000金币完全是一笔巨款啊！扣掉给田恒的1000金币后，还剩下1000，足够让一家人过上好日子了。在现代地球一辈子，沈浪都没有赚过那么多钱。配方呢？林默问道。沈浪将怀中写好的秘方递了过去。林默打开一看，上面只有短短几十个字，不由得一愕道：这么简单？沈浪道：对，就这么简单。林默道：成本还不高。沈浪道：对，很低。这个世界很多事情点破之后就简单的很。林老板该不会觉得用2000金币买这几十个字不值吧？不，很值，很值。林默笑道。沈浪道：林老板现在就可以亲自去验证这个配方，半个多时辰，您就可以自己制造出这金黄色的染料。等您完成之后，我再拿着金币离开。林默没有让下人去做，自己去准备材料，自己去后院厨房验证沈浪给的配方。仅仅1个小时后，林默就制成了金黄色的染料，甚至比沈浪的更加出色。这事成了，我林家要发达了。林默大笑。沈浪道：那恭喜林老板早日打败徐家，取而代之，告辞了。他抱着2000金币直接要离去。慢着！就在此时，外面响起了熟悉的声音，然后2个身影走了进来，一个是他的前岳父徐家主，另外一个是他曾经的妻子徐芊芊。顿时沈浪毛骨悚然。徐家主望着沈浪，寒声道：沈浪，我是将你逐出家门，你怀恨在心，我也不怪你。但是你不应该偷走我们研制出来的新染料配方，这可是徐家的命根。你这样做不但犯了盗窃之罪，还得罪了国君，该当何罪啊？锦绣阁老板林默惊讶道：徐家主，这配方竟然是沈浪偷来的。徐家主道：这位沈浪之前的名声，林兄不是没有听过，蠢笨如猪，好吃懒做，完全是废物一个。就凭他的本事，还能研造金黄色的染料，这配方明明是我徐家耗费了无数财力物力研制出来的，结果这贼子竟然监守自盗。我为何要将他逐出我徐家？就是因为他偷东西，还调戏我家中的丫鬟侍女，如此卑劣人品，见所未见。如今竟然骗到你林兄头上来了。徐芊芊柔声道：如果不出预料的话，应该是他翻了我的抽屉，看到了这个配方，所以偷偷记下来了。沈浪，我知道你恨我徐家，但是也不该犯下这等罪行。锦绣阁老板林默躬身道：对不住徐家主，我差点上了这贼子的当。我当时还心中纳闷，这沈浪愚蠢不堪，为何会有这等绝妙配方？原来是偷来的。这就对了，我这就报官，让人来这捉拿这贼子。徐家主目光冰冷，望着沈浪道：你在这里给我说实话，
这金黄色染料配方是不是你在徐家偷的？你只有一次开口的机会。徐芊芊柔声道：沈浪，如果你认了这个罪，那念在之前的情分上，这偷窃我们家就不计较了。如果你硬是不认，那父亲就要生气了。沈浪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，足足好几秒后，毛孔才放松下来。面对眼前这个局面，他不是没有预料过，但是真正发生的时候，还是有些让人诧异啊。林家一直以来都是徐家的竞争对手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更别说沈浪给林家带来的新配方，足够重创徐家了。现在却会变成现在这个模样。沈浪用最快的速度冷静了下来，朝着林默道：林老板，可以私下谈谈吗？林默点头道：没有问题。然后林默和沈浪来到后院。沈浪直截了当问道：徐家主和徐芊芊是你叫来的？对。林默道。沈浪道：为什么？林默道：我知道这个配方能够给徐家的生意带来巨大的打击，但我还是去通知了徐家主过来，对你倒打一耙。沈浪没有再问为什么，而是等着他的回答。林默淡淡道：沈浪，对于你们普通人来说，有钱就足够了，但对于我们来说，钱不是最重要的，权势和力量才是重中之重。没有权势和力量，有再多的钱也保不住，只是等待宰杀的猪羊。沈浪道：你林家若成为国君的丝绸供应商，自然也就有了权利。不，这个权利太飘忽了。林默道：我的儿子在天南五院学习，成绩非常好，马上就要进行武举了。他的武举成绩以及将来担任什么官职，比我林家赚多少钱要重要得多。徐芊芊的新未婚夫张晋，你可知否？新未婚夫？这么快？徐家刚刚把沈浪赶出来，就让徐芊芊和张晋订婚了？林默道：张家的靠山是祝氏家族，你应该懂得祝氏在国中的分量。祝氏家族，越国的顶级权贵，国君夫人的娘家，祝融更是天南行省总督，权势熏天。不过张晋迎娶徐芊芊一豪商之女，除了看中她美貌，只怕更看重徐家的钱财吧。林默又道：张晋的父亲刚刚担任了怒江郡守，张晋武功高强，刚刚上任玄武城卫军守将。我若凭借着新配方夺走了徐家的生意，那就得罪了张氏家族这个新权贵，我的儿子怎么办？沈浪道：那你大可以不买我的配方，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为何还要出卖我？济救阁老板林默笑道：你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小人物，半点价值都没有，唯一的价值便是林默和徐家对你的恨意。我出卖了你，换来徐家的一个人情，何乐而不为？而且现在这个新配方就掌握在我手中，我完全可以和徐家分享，生意大家一起做。沈浪道：徐家原本是完全没有把我放在眼里，就当我是一个蝼蚁，仇恨只是不足的。可是我把新配方卖给你，继续搞垮徐家的生意，所以这仇恨值一下子就来了。对了，林默道：所以徐家欠我的人情就更大了，我儿子的前途就更有保障了。林老板够狠，我明白了。沈浪道，然后直接走了出去。重新回到大厅之内，林家的几个武士，徐家的几个武士将沈浪完全包围在中间，而田十三站在边上，仿佛睡着了一般，双目闭着。而且玄武城的几个官员也来了，
其中的一个年轻官员便是玄武城管刑狱的主簿。沈浪不由得重重看了一眼，对此人他有些记忆。徐芊芊柔声道：沈浪，你告诉几位大人，这个新染料的配方是不是你偷的？因为你不甘心被我抛弃才做出此事。你此时认罪我们可以不追究，直到你一时糊涂。若你冥顽不灵的话，就休怪我徐家无情了。面对眼前局面，沈浪心中仔细权衡，然后目光再一次朝那位主簿大人望去，并且搜索脑中的记忆。没错，应该有6、7成把握的。沈浪顿时放声大笑。他本来是打算先暗中谋害徐家，没有想到现在就要翻脸了。